最近的天气总是雷雨交加，学校的屋顶一直在漏雨。我们要怎样才能筹到钱把屋顶修一修呢？我们可以举办募捐长跑。什么是募捐长跑呀？就是大家在一起野餐，然后捐钱给那些跑步的人。只要你跑得越远，筹到的钱也就越多。真是个好主意，猪爸爸。 那么你能跑多远呢？什么？你想让我跑多远，我就能跑多远。但是爸爸，你根本就跑不动，不是吗？你别胡说，我可是很擅长跑步的。很好，还有其他人想一起跑吗？不用了，谢谢。但是我会捐钱出来支持猪爸爸跑步的。我也是。还有我，非常好，谢谢你了，猪爸爸。 佩奇和他的家人正在吃意大利面，太好吃了！意大利面还有剩的吗？我说猪爸爸，你都已经吃了三份意大利面了，食物给我能量，而我正需要能量参加募捐长跑。但是你应该去练习一下跑步才对。我今天得练习吃意大利面，然后明天我再去练习跑步。 不行，爸爸，你现在就应该开始练习跑步。哦，快来吧，爸爸，来比赛。这太容易了。往山下跑确实很容易，但是往山上跑，就很困难了。看来我不应该吃那么多意大利面的。今天就是募捐长跑的日子，羚羊夫人有张图表。 上面显示了猪爸爸要跑多少公里。猪爸爸首先要跑到这个地方，这里是个超市，然后再跑到这里，是我爷爷的修车厂，最后呢，他要跑到这里，这是风息堡。那样的话，我们就有足够的钱把学校的屋顶修好了。我现在就开始跑，就位，预备，跑！我跑完了，我们可以开始野餐了。<笑>糊涂的爸爸。 那个只是一幅画而已，没错，现在你要跑向真正的风息堡了。请就位，预备，好，加油！加油，猪爸爸，你可以做到的！加油，校车，你可以做到的！ 校车已经率先到达了风息堡，现在大家都开始野餐了。我要水，我要水。今天天气可真好啊，而且还有一个如此轻松就能筹到钱的活动。我要水，我要水。猪爸爸终于到达了超市，一路跑过来让他感到非常的口渴。 我们从望远镜里看吧。我能看见爸爸了。望远镜能让你看清远处的东西。哎呀，他走得非常慢。猪爸爸到达了狗爷爷的修车厂。啊，就这样吧，我跑不动了。爸爸停下来了。哦，你看上去很热啊，来吃点东西凉快一下吧，再补充点能量。来吃根雪糕吧。太感谢你了，狗爷爷。 真好吃！啊，黄蜂，走开，走开，快走开，你个小虫子！这只黄蜂想吃猪爸爸的雪糕，不行，这可是我的雪糕。爸爸他又开始跑起来了，而且跑得很快。太好了！啊，不不不不，走开呀，快走开！你现在可以停下来了，猪爸爸。 猪爸爸把黄蜂甩掉了。哇哦，干得好，猪爸爸！你多跑的那些路程，让我们募集到了足够的钱，可以换辆新校车了。谢谢你，猪爸爸。<笑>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土豆先生来小镇了。上下上下上，佩奇和家人们在看土豆先生的电视节目。下上下上，我喜欢看这些关于减肥的电视节目。下，现在你们看，这是我收到的一些很不错的图片。这个是一只苹果。
记住了，吃水果和蔬菜能够帮助你保持你的身材。我就是经常吃水果和蔬菜的。还有，坚持锻炼是很重要的。今天我的新的运动中心要在小镇里开业，欢迎前来。妈妈，我们能去看看土豆先生吗？去看土豆先生的路可有点远呢，佩奇。他可不是普通的土豆。他是我们的土豆先生呀，我们可以过去看看他吗？妈妈，拜托啊。哦，那好吧。太好了。大家都来新开的运动中心看土豆先生。是啊。看，土豆先生来了。土豆先生。佩奇来了。哦，你们大家好。你好，佩奇。苏西以为你是土豆先生呢。我看上去一点都不像土豆先生。没错，你的个头太大了。土豆先生的个头可比我还大呢。才没有呢，他只是一个土豆，而土豆就只有这么大。看哪，土豆先生来了。土豆先生来到了小镇。请欢迎你们的朋友，我土豆先生吧。我宣布这个运动中心开业。非常的不错，我们必须都运动起来，而且每天都要吃水果和蔬菜。我们该吃哪些呢，土豆先生？苹果、橙子、胡萝卜、番茄。还有土豆。你为什么不像那些正常的土豆那样小？因为它并不是一个正常的土豆，你看它还有腿呢。正常的土豆是不会有腿的，它是一个超级土豆。我们每天早上都看你的节目。非常好，记得把你们的话都寄给我。我们会的。佩奇和他的朋友们在幼儿园。孩子们，今天我们要来为土豆先生画一张画。好的。我画了一个菠萝。我画了一根胡萝卜。画得很好。你画的是什么，艾米丽？一颗豆子。真不错。那佩德罗呢？我画的是超级土豆。哦，我知道了。乔治画了一个非常好看的番茄。佩奇，你画的是什么蔬菜呢？我画的是爸爸看电视的样子。哦，真不错。现在我们把所有的画放到信封里，然后把它寄给土豆先生。现在是早上，正好是土豆先生的节目时间。请欢迎你们大家的朋友，我土豆先生吧。我们把自己画的画放在了信封里，寄给了土豆先生。收到佩奇的信了吗？爸爸，他听不到你说话的，他现在在电视里呢。哦，是的，当然了。我收到了一封信，里面放了很多画。这个番茄看上去非常好吃。那是乔治画的番茄。干得好，乔治。但是这一幅画来自小猪佩奇，是我最喜欢的一幅。哇哦，那幅画是我画的。上面画着猪爸爸正在看电视。看上去猪爸爸需要多进行锻炼才行。哎，什么呀？来吧，猪爸爸，我们来上上下下的跳一跳吧。那好吧。上下猪爸爸喜欢上上下下的跳，大家都喜欢上上下下的跳。金鱼晶晶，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早晨，猪爸爸开着车去上班了。该吃早饭了，晶晶。猪妈妈在给金鱼晶晶喂食物。妈妈，晶晶她为什么不吃呀？可能他不是很舒服吧，我们给仓鼠兽医打个电话。你好，我是仓鼠兽医，有什么事？你好，仓鼠兽医，我们家的金鱼不肯吃东西了，而且它看上去很不开心。哦，那你们最好赶快带金鱼来我这里吧。爸爸他把车开走了，那我
们现在该怎么去呢？可以坐公共汽车去。哦，太棒了！这里是公交车站，时间表上显示下一辆公共汽车会在十点到达。那我们现在是几点呢？十点了。太好了！需要几张票呀？一张成人票，还有两张儿童票，还有一张金鱼票。谢谢。金鱼可以免费。抓紧了。公牛先生在等公共汽车。哦，我要一张去乐器商店的票，谢谢。你好啊，公牛先生。我们现在要带金金去看仓鼠兽医。哦，怎么了？你是不是感觉不舒服，金金？他没办法说话，他是条金鱼。那当然了，说不定他很想听听我用大号演奏的曲子。他听上去有点奇怪。所以我现在要去乐器商店把它修理一下。嗯。羊妈妈、猫妈妈、斑马先生、羚羊夫人都上了公共汽车。你好，我要四张去超市的票。你好，羚羊夫人，我们现在要带金金去看仓鼠兽医。哦，金金他不舒服吗？他好像很喜欢你。The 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round, round and round, round and round. The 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round all day long. 好了，超市到了。再见。乐器商店到了。再见。仓鼠兽医家到了。仓鼠兽医为生病的宠物看病。这就是那条不肯吃东西的金鱼吗？是的，你看一下。金金把食物都吃了。哦，他在家里一点都不肯吃。可能是因为金金在家里太无聊了，一路上遇到有趣的事，让他的心情变好了。是吗？你的这条金鱼，它很健康，也很快乐，它非常可爱。太感谢你了，仓鼠兽医。猪妈妈、佩奇和乔治要坐公共汽车回家了。公牛先生带着修理好的大号回家了。我的大号跟新的一样了。羚羊夫人和朋友们买完东西也要回家了。佩奇，你的金鱼好像变得活泼了。是的。就因为坐了公共汽车，所以他感觉好多了。The fish in the boat swims round and round, round and round, round and round. The fish in the boat swims round and round all day long. 你们好啊，到哪里去了？我们带金金去看仓鼠兽医了，他现在已经好多了。哦，糟糕，金金咳嗽了几下。我觉得我们明天还得带金金去看一下兽医。我可以开车带你们去。不用了，爸爸，我们想坐公共汽车去，那样很有趣。好吧，我们就坐公共汽车去。太好了！大家都喜欢坐公共汽车，尤其是金鱼金金。克洛伊的大朋友，佩奇和他的家人要去拜访他的堂姐克洛伊。我最喜欢和堂姐克洛伊一起玩了。克洛伊，克洛伊，哦，克洛伊，你们好啊！这是我的朋友们，松鼠西蒙，还有小熊贝琳达。你们可以叫我西，这是西蒙的简称。你们可以叫我贝，这个是贝琳达的简称。我是佩奇，我们就叫你佩。哦，还有这位，他叫乔治。那我们就叫你乔。你都没有跟我们提过你还有小孩子亲戚克洛伊。我才不是什么小孩子呢。可你们两个年纪很小。我已经是大姑娘了，乔治才是小孩子。我们还是一起玩游戏吧。太好了，那么我们来玩捉迷藏吧。我们现在已经不再玩小孩子的游戏了，我们都已经长大了。那玩是或不是的游戏吧。
是或不是是什么游戏啊？就是我来问问题，然后你来回答。这居然也是一个游戏吗？你绝对不能说是或不是，这太简单了。那么现在你们要玩吗？是的。你刚刚说了是。这不公平，我还没准备好呢。贝，那你准备好了吗？是的。啊哈，我又赢了。佩奇非常擅长玩是或不是的游戏。那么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当然可以了。你不会介意我问你什么问题的，对不对？我不会介意的。你觉得我能让你说出是或不是吗？我想你应该不能。哦，我放弃了。为什么赢的人总是你呢？很简单，你只要不去说是或不是。哈，我赢了，你刚才说是和不是了。这个真好玩。我们来玩个别的游戏吧。你们玩过一个游戏叫沙丁鱼吗？那是什么游戏？一个人躲起来，然后我们要一起去找他。这个听起来就好像是捉迷藏，但是当你找到它时，你要悄悄的，然后也躲到那个地方去，直到所有人都躲到那里，就好像是罐头里的沙丁鱼一样。那好吧，我们就来试一下。乔治，那么你先去躲起来吧。一、二、三。乔治需要找一个地方去躲起来。九、十，躲好了吗？我们来找你喽。乔治，我看到你左摇右摆的尾巴了。佩奇和乔治一起躲了起来。乔治，我找到你们了。现在克洛伊必须要跟佩奇和乔治挤在一起。原来你们躲在这里呀。现在小熊贝琳达也挤到里面去了。让让我。我们像挤在罐头里的沙丁鱼。大家都跑到哪儿去了？我们在这儿。我们还是不要再跑来跑去了。没错，那么我们现在来放松一下吧。放松一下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这样闲坐着，然后一起聊聊天。我喜欢聊天，什么都能聊。那我们就来聊聊音乐吧。我非常喜欢蓝调音乐。我最喜欢的是红调音乐。我喜欢的是绿调音乐。我们都不喜欢儿童听的音乐。不不不。那么你喜欢什么样的音乐呢？我最喜欢这个，这可是大人的音乐哦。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眼睛耳朵嘴巴和鼻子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。佩奇、乔治，我们现在该回家了。很快就能跟克洛伊再见面的。我下个星期会去你家里玩的。佩奇，我们也可以一起去吗？你们可以来，不过到时我们要玩游戏哦。我们很喜欢跟佩奇和乔治一起玩游戏。太棒了。你还是可以和大家一起快乐地玩游戏，即使你现在已经长大了。大象埃德蒙的生日。今天邮递员斑马先生来为佩奇家送信。哦，看呐，我们家有人收到了派对邀请。一定是邀请我的。上面写着邀请小猪乔治参加大象埃德蒙的派对，请你一定要来哦。上面邀请的难道不是乔治和佩奇吗？不是，只有乔治。反正我也不想去参加这种没意思的小孩子的派对呢。你好。哦，是找你的佩奇，大象艾米丽打来的。你好。你好佩奇，你愿意作为我的朋友来参加埃德蒙的派对吗？哦，我愿意，谢谢。我妈妈要我们帮忙一起照顾小孩子们。帮忙？好的，我可以帮忙。丹尼还有苏西也会来帮忙的。哦，太好了。所有的孩子都来参加埃德蒙的派对了。哦，小帮手们来了。你好，大象太太。我们的派对马上就要开始了。谁想玩音乐雕像的游戏？我们要这样来玩。音乐响起的时候就要跳舞，音乐停下的时候就要像雕像一样不能动。准备好，预备，开始。这个时候你们应该要跳舞呀。
知你刚刚动了，你也出局了。理查德和埃德蒙都出局，所以最后是莎莎赢了。太好了，你赢了一块奖牌，它可是用真的金色塑料做成的。妈妈，音乐雕像的游戏结束了，非常好。现在来玩击鼓传花的游戏吧。好的。当音乐响起的时候，就要把这个包裹传给别人。当音乐停下来的时候，就可以拆掉一层纸。准备好，预备，开始。你怎么了，乔治？快把包裹传出去。埃德蒙得到了一块奖牌。你快点，理查德，你现在只要把纸拆开就行了。理查德得到了一块奖牌。乔治也得到了一块奖牌。糟糕，乔治不肯把包裹传给别人。不行，乔治，这块奖牌是莎莎的才对。是一只大大的玩具熊。最后埃德蒙赢了。击鼓传花的游戏也玩好了。哦，好吧，现在我们吃东西吧。太好了。哦，所有椅子都被小帮手们占了。你们别忘了，这是埃德蒙的派对，小帮手要等小孩子们吃完了才能吃。哦，好的，好的，我们是小帮手。果汁谢谢，果汁谢谢，果汁谢谢，果冻谢谢，果冻果冻。生日快乐，埃德蒙！生日快乐，埃德蒙！生日派对结束了。谢谢你们了，小帮手们，你们工作的都非常努力。是的，照看小孩子们真是太不容易了。我需要躺下休息一会儿。我想我需要放个假。秘密俱乐部。佩奇来找小羊苏西一起玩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为什么要在脸上戴一个面具呢？这样别人就不知道我是谁了。我进了一个秘密俱乐部。哦，我也能加入你的秘密俱乐部吗？嘘，想要进入俱乐部可不容易，你必须说出那个暗号才可以加入。那么是什么暗号？布拉达巴布，布拉达巴布。没错，你加入了。小狗丹尼也过来玩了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好啊，苏西。嘘，怎么了？我在一个秘密俱乐部里，我也在里面呢。哦。小马佩德罗、小猫坎迪和小兔瑞贝卡也过来玩了。你们好啊。嘘。苏西和佩奇参加了一个秘密俱乐部。我们能参加你的秘密俱乐部吗？想要加入的话，可能有点难度。你一定要说出正确的暗号才能加入。沙拉拉马库奇，沙拉拉马库奇，这不是我刚才说的暗号。暗号需要一直更换，这样才能保持神秘呀。哦，那我们进了秘密俱乐部了吗？你们进来了。那我们要做点什么呢？我们秘密地做一些秘密的事情，还要秘密地执行一些秘密的任务。我不知道你们到底在说些什么。可不可以教我们怎么执行秘密任务？没错，教我们吧。佩奇可以教你们，但是戴着面具的人可是你呀，苏西。好的，那么我的秘密任务就是去拿一些饼干，大家看好啦。小羊苏西尽量不让别人看到他。妈妈，我可以拿点饼干给我的朋友们吃吗？当然可以，你都拿去吧。谢谢你，妈妈。
小羊苏西回来了，而且还带了饼干。太棒了！嘘，太棒了！你有没有被别人看到呢？没有，只有一个大人吧。大家注意，你们想不想喝点果汁配饼干呢？你说什么饼干啊？你刚才拿给朋友们吃的饼干呢？哦，苏西，怎么回事啊？我们进了一个秘密俱乐部，执行秘密任务，可苏西把我们的秘密说出去了。哦，我能进你们的秘密俱乐部吗？拜托了，我一直很想加入这种秘密俱乐部。想要加入的话可不容易哦。你一定要说出那个暗号才能够加入。暗号是什么？皮肯尼嘟怒嘟。皮肯尼嘟怒嘟，你说对了，你现在加入了。那我们现在要做什么呢？小心，猪爸爸来了。你去和我爸爸说话，但是关于我们的秘密俱乐部什么都不要提哦。有人吗？哦，你在这儿啊，羊妈妈，有什么事吗？秘密俱乐部。哦，不要说。哦，我一直都想加入秘密俱乐部，我能加入你们吗？你不能加入我们，爸爸，因为你是一个成年人。我妈妈也是个成年人。好吧，但是你一定要知道加入的暗号才可以哦。暗号是什么？怕怕滴，嘟嘟嘟当。怕怕滴，嘟嘟嘟当。你加入了？那我现在要干嘛？大家小心，猪妈妈过来了。现在去跟着妈妈，一定要秘密地进行。猪爸爸。啊，你好吗，猪妈妈？你躲在灌木丛里干什么？秘密俱乐部。哦，我一直都很想加入秘密俱乐部呢。我们的俱乐部里不能把所有人都加进来，那样的话就不是什么秘密了。哦，但是我想秘密俱乐部也不一定非得有秘密，你们说对不对？它可以是每个人都能加入的秘密俱乐部，这样大家就都可以加入进来了。哦，太好了。话匣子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小羊苏西来这里找佩奇一起玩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佩奇和苏西是最好的朋友。猜猜看，我昨天遇到了什么事情？昨天的时候，我去鸭子池塘，然后见到了鸭太太。好吧，我昨天。后来我又和我的妈妈一起去了超市，我们买了面包、胡萝卜。你怎么了？你的话实在太多了。一会儿说去池塘，一会儿又说去超市，一直说个不停。我不喜欢你这样。妈妈，苏西说我的话实在太多了。那个，你是有那么一点像话匣子，佩奇。话匣子说的没错，一直说个没完，一直说个不停，一直说啊说啊说啊，你的嘴从来都没有停过。只要我愿意的话，我就可以一直不说话，明白吗？不，你做不到的。可以，我可以做到。你做不到的。我可以做到。你做不到的。好了，够了，从今以后我再也不说话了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好啊，苏姨，你今天真漂亮啊。谢谢你，苏西，这条是我的新裙子。奇怪，你为什么不说话呢，佩奇？就是，你为什么不说话呢，佩奇？这个游戏太没意思了。你们在玩什么游戏啊？苏西说我是个话匣子，他还说我永远都不会安静。你现在就不怎么安静啊，佩奇，不是吗？够了，我再也不会说话了，永远都不会了，就从现在开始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，丹尼。你好，丹尼。佩奇他这是怎么了？他再也不说话了。哦，谁想要吃葡萄？我想要吃。我也想吃。你不可以点头的，这算是作弊了，而且你也不能眨眼哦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，佩德罗。佩奇他这是怎么了？他永远都不再说话了，永远都不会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的话实在是太多了。胡说，我才没有说那么多话呢。那么你呢？你还总是像这样走路呢。哦，看看我，我是小羊苏西。你懂我的意思了吧？而且你还会这么说。
米奇马奇补巴补，我才没有像你这样呢。这个样子是有那么一点像你，苏西。苏西，你其实也和我一样吵。我可以很安静的。这可没有那么容易。但是也没有那么困难啊，佩奇。好啊，那么你来试试看吧。那我们都来试试看吧。我们去做给我妈妈看。妈妈，我们要一起保持安静。是非常的安静，甚至安静到可以听到东西掉到地上的声音，像老鼠一样安静。可你们一点都不安静，你们几个小家伙都很吵啊。只要我们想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安静下来。我数到三之后就立刻保持安静。一二，我还没有准备好。好了，开始吧。就各位预备，准备好，三。大家好，我回来了。哦，我还以为家里没有人呢。佩奇和他的朋友们在玩保持安静的游戏。这不是在玩游戏，这可是非常难的事。哦，佩奇。佩奇没办法让自己停下来不说话。嗯，爸爸，我觉得我可能真的是个话匣子。这又不是什么不好的事情，佩奇，说话很好啊。其实啊，我认为你非常擅长说话。说得对，说话可是我最擅长的事情了。我也非常的擅长说话呀。你可不擅长，我才是话匣子呢。我说的话比你说的还要多呢。你们两个都一样。是的，没错。所以我们才是最好的朋友。叽叽喳喳，叽。佩奇喜欢说话，苏西喜欢说话，大家都喜欢说话。顾小姐请假。佩奇、乔治还有小羊苏西一起在小兔瑞贝卡家里过夜。早餐的时候吃胡萝卜，这真的是件非常有趣的事呢，兔妈妈。是啊，我们每天早餐吃的都是胡萝卜。我可以一整天都吃胡萝卜，但是我最好赶快去上班了。祝你们玩得愉快。再见。对了，兔妈妈，你为什么不去工作呢？我也在工作啊，苏西。你觉得是谁在照顾这两个小家伙呢？是你在照顾我们。你们可以帮我收拾一下你们的玩具吗？免得有人进来被他们绊倒了。是我的妹妹来了。你们好啊。你好啊，兔小姐。阿姨你好。我不能待很久，我今天还有很多工作要去做呢。我要去超市里收银，还要兼顾冰淇淋店，然后开公交车。那么我们一会儿见了，姐姐。再见了，妹妹。兔小姐被理查德的一个小玩具绊倒了。脚踝好疼，我还可以单脚跳去工作。不行，你待在这里 好好休养一下。但是我还有很多工作要去做呢。我可以去帮你做你的工作。你要先去做哪个？我得先去超市。好的，瑞贝卡，请照顾好你的阿姨。好的，妈妈。兔妈妈首先来到了超市。谢天谢地，你终于来了，兔小姐。兔小姐她病了，今天我来代替她收银。所以你不是兔小姐吗？不是啊，我是她姐姐，我是兔妈妈，是坐在这里的吗？是的。你以前有没有在收银台收过钱呢？没有。这个多少钱？我不知道。我有一张优惠券。这儿能用图书抵用券吗？我可以刷卡付钱吗？小羊苏西穿上了他的护士制服。不要担心，我只是假扮的护士而已。请把舌头伸出来，然后说啊啊。这里是小兔瑞贝卡的家，请问你是哪一位呀？我是兔妈妈，家里一切都还好吗？是的。好的，因为这份工作我得做一天了。那么兔小姐的其他工作要怎么办呢？我太忙了，太久了。这里是兔小姐的冰淇淋店。爸爸，你为什么会去买冰淇淋呢？哦，佩奇，我本来要去健身房的，突然觉得买个冰淇淋也很不错。兔小姐她现在生病了，今天需要你来替她买冰淇淋了。我可是很擅长卖冰淇淋的。能给我来一个樱桃味的冰淇淋吗？
这个是草莓，这个是香草，这个是巧克力，这个是香蕉。请帮我在上面加上开心果和草莓。啊，草莓在这儿。哦，怎么都化了呢？要不然给你来个冰淇淋汤怎么样啊？这里是狗爷爷的维修服务电话。兔小姐她现在生病了，你今天能不能替她去开公交车呢？当然可以，佩奇。所有人上车。羊妈妈的车出现了问题。这里是狗爷爷的维修服务电话。麻烦你来帮帮我吧。我马上就到你那儿。对此造成的不便，我深感歉意，很抱歉给你们的出行带来了影响，请你们原谅。开公交车还是挺难的，卖冰淇淋也挺难的，在超市的收银台为大家结账也很难。我已经感觉好多了，我现在能起来了吗？不行，你现在必须好好的躺着，请你一定要保持呼吸，知道吗？你感觉好些了吗，兔小姐？做你的那些工作真是不容易呀，照顾你的小家伙们也真是不容易。你明天就会回去工作的，对不对？是的，你也会回到家里照顾孩子们吧？是的。露营度假。佩奇和他的家人开着露营车度假去了。早上好啊，我的小家伙们。早上好啊，兔爸爸。我喜欢露营。既然我们来到了郊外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去看看大自然的风景。好主意，猪妈妈。那我们来看大自然节目吧。大自然的奇迹之一，鸟类。真是不错。走开，快点走开，小鸟，我们听不到电视的声音了。哦，猪爸爸，如果你出来只是为了看电视的话，那我们的露营就没意义了，在家也能看电视。说得好，猪妈妈。这里有很多好玩的地方我们可以去，有树木的世界。什么是树木的世界？树木的世界就是布满了树木的森林呀。这个听上去有点无聊。或者是这个土豆城。那什么是土豆城呢？一个可以参观土豆田的旅行，结束时还可以有土豆吃哦。听上去很有意思。还有这个鸭子乐园。什么是鸭子乐园？是一条很宽的河，上面都是鸭子。鸭子乐园，我们去鸭子乐园吧。佩奇和乔治很喜欢鸭子。可是我们要怎么去鸭子乐园？露营车带我们过去。你们好，今天我们要去哪里？去鸭子乐园，谢谢。请沿着这条路行驶，保持直行。欢迎来到鸭子乐园。你们一共要几张票呢？成人票、儿童票各两张。祝你们玩得愉快。鸭子们在哪里呢？也许他们在度假呢。那我们现在就在这里野餐吧，鸭子们迟早会出现的。就在我们野餐的时候吗？佩奇和乔治喜欢野餐。看，鸭子们过来了。别吃，爸爸，我们需要拿面包去喂鸭子。好吧。你好，鸭太太。更多的鸭子来了。鸭子们的兄弟姐妹们都来了。又来了许多鸭子。这两只是鸭爷爷和鸭奶奶吧？这些估计都是叔叔阿姨吧。我们的食物现在喂完了。鸭子们，你们要跟我爸爸说谢谢哦。不用谢，鸭子们。我喜欢鸭子乐园。是时候该回家了。我想知道回家最近的路该怎么走。向前始终直行，开到河里。哦，你确定吗？确定，
请你开到河里。但是我们不能开进河里呀。没错，他根本就是在胡说。请按下蓝色的按钮。露营车就这样开到了河里。我们的露营车现在变成了一艘船。可是我不太希望这样。欢迎各位使用未来之车。你们看，那是小狗丹尼，还有他爷爷。你好啊，猪爸爸。你们好啊。继续开，到达下一个山坡。你的目的地已经到了。我们到家了。谢谢你带来的美好假期，露营车女士。不客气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虽然出去度假很好玩，但是我还是更喜欢回到我们自己的家里。晚安了，我的小家伙们。晚安。丹尼的海盗派对。今天是小狗丹尼的生日，他要举办一个生日派对。哟吼吼！大家都打扮成了海盗的样子。佩德罗打扮成了牛仔的样子。耶吼！你们好啊，我的小宝贝们。就连狗爷爷也打扮成了海盗的样子。你好啊，狗爷爷。叫我大胡子狗。你好啊，大胡子狗。你们这些小小的海盗们，有没有人想要去汹涌的海上探个险的？你为什么说些奇怪的话？他说的是海盗用语。想玩我的海盗游戏的孩子们，请说。哇、啊！这会是个危险的游戏吗？不会的，佩德罗，狗爷爷已经向我保证过了，这会是个非常安全的游戏。哦，肯定会很激动人心哦。有谁想来玩？啊！这是我们的作战计划。很久之前，我有一桶金子，那是我的正当所得，但是我的金子被霍格船长无耻地偷走了。什么？海盗说的话让人有点难以理解。霍格船长抢走了我的宝藏。哦。而且霍格船长他是一个令人闻风丧胆的海盗，你们有些人可能已经认识他了。他就是我们的猪爷爷。哦，是猪爷爷。我们首先要找到霍格船长的藏身之处，把我的宝藏抢回来，但是不能被他发现。太棒了！每个人都很兴奋地想要玩这个海盗游戏。你好，猪爷爷，我们要出发了。非常好，非常好。猪爷爷和鹦鹉波利守护着海盗宝藏。让我们看看谁可以第一个跑到船上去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跑到船上去吧。哟吼！耶哈！站好了，把你们的救生衣穿上。在狗爷爷的船上，所有的孩子都得穿上救生衣。那个狡猾的大胡子狗应该快到了吧？你可以先喝杯热茶，猪爷爷。哦，谢谢你，猪奶奶。终于要出发了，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大胡子狗先生，我想去一下厕所，可以吗？我也要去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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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这么久还没到啊？你好啊，狗爷爷。你刚才不是说已经出发了吗？是的，是的，我们快要到了。要把我的船员们聚起来太不容易了。现在起锚了，全速前进！遵命，大胡子狗。准备靠岸。孩子们终于到达了猪爷爷的果园。我们的游戏就是找到我的宝藏，但是不能被捉到。小海盗们要加油哦！小声一点，妈妈。我希望我的附近没有海盗出没，
因为他们会想偷走我丰富的宝藏。佩奇和他的朋友拿到了一份宝藏，而且没有被抓住。这个是硬币巧克力呀、啊！大家都喜欢硬币巧克力，好吃好吃好吃！啊哈！抓住你了！狗爷爷被猪爷爷抓住了。你想拿走我的宝藏是不是？这是我的，这可是我光明正大赢来的。啊，得了，你才没有呢！哦，就是我赢来的。谢谢你，霍格船长，还有大胡子狗为丹尼举办的海盗派对游戏。哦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是的，我也玩得非常开心。祝你生日快乐，丹尼！这个是最好玩的海盗生日派对了。哦！日，幼儿园马上就要放学了。孩子们，明天就是我们的才艺日了。那什么是才艺呀？才艺就是那些你很喜欢做的，也很擅长的事。这就像是我喜欢看电视，而且我看得很好。想想有什么事，我们可能想看到你来做的事。我的才艺就是弹吉他。喵！家长们来接孩子们回家了。不要忘了好好想想，有什么才艺可以在明天表演。佩奇和乔治该睡觉了。我现在还不可以睡觉。我还没有想到明天要表演什么才艺。但是你有很多才艺可以表演啊，佩奇。没错，我可以跳绳，我还可以唱歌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我还能跳舞。哇，只选一个才艺有点困难，因为我擅长做很多事情。别担心，你可以明天再做决定。好的。今天是才艺日，我的才艺是跳绳、唱歌，还有跳舞。我昨天晚上都已经练习过了。我昨天晚上练习过怎么才能看好电视，那可不算是才艺。羚羊夫人不是说过的吗？那我能做什么呢？谁愿意第一个来给我们表演才艺呢？小狗丹尼，我可以表演打鼓。我还可以敲得更响。不用了，这样很好了，丹尼。哎，轮到佩德罗了，你要表演什么才艺啊？我要表演魔术。这里是满满一杯子的水，这是真的，而且是透明的。哦，现在我要让杯子里的水全部消失。哦，请你们都把眼睛闭上。现在睁开眼睛。杯子里的水没有了。谢谢。轮到艾米丽了。我要给大家表演竖笛。你的才艺是什么，瑞贝卡？我可以用鼻子发出特别的声音。只有我踮起脚尖才能发出刚才的声音。他的才艺好厉害呀！没错，那我该表演什么？坎迪，你的才艺是什么？跳绳。我也准备要表演跳绳的，不过我还可以表演跳舞和唱歌呢。我的才艺是唱歌，一闪一闪亮晶晶。没关系，我还可以表演跳舞。小羊苏西，你的才艺是什么呢？跳舞。不行，你不能跳舞。哦，糟糕，跳舞本来是佩奇的最后一项才艺。刚才你们大家表现得很好，而且你们选择了各种不同的才艺来表演。现在还有谁没表演呢？佩奇，我本来打算跳绳、唱歌或者跳舞，但是大家都表演过了。佩奇，才艺可以是任何事，但是看电视可不算是一个才艺哦。好好想想，有什么是你非常想做的？
我知道了，我有一个才艺，而且我非常擅长。真想知道佩奇的这个才艺是什么？我的特殊才艺，也是我在这个世界上最擅长的才艺，就是在泥坑里面跳来跳去。佩奇喜欢在泥坑里跳来跳去，大家都喜欢在泥坑里跳来跳去。今天由猪爷爷来照顾佩奇和乔治。好了，爷爷，让我来告诉你游乐场里该怎么玩。这个是滑梯，你从这里走上去，然后呢，你从那里滑下来。而且玩的时候大家都要排队。我知道什么是滑梯，佩奇。当我还是个小孩的时候，我也会这样一个人玩。在那个古老的年代，有没有秋千玩呢？我们那个时候有秋千、攀登架，还有旋转圆盘。是吗？但是我最喜欢的就是滑梯了。它也是我最喜欢的。哇哦！大家都排好队，轮流玩滑梯。哇哦！淘气的理查德，你应该知道要排队玩。小兔理查德觉得排队有点麻烦。哦，小家伙，做个小孩子很不容易吧？是吗，理查德？因为理查德比较小，所以我觉得他不用排队了。我要是你，我就不会改变规则，猪爷爷。没关系的，孩子们都能理解的，是不是啊？但是爷爷，乔治也还小，可他就必须在这里排队。是的，乔治的确还小，所以呢，他也不需要排队。哦，糟糕，乔治和理查德两个人一直在玩滑梯。爷爷，我们什么时候能去玩滑梯呀？你不用担心，佩奇，他们不会在上面玩很久的。我等得太无聊了。我也是，我们还是去玩秋千吧。小马佩德罗在秋千上玩呢。佩德罗，现在能让我玩吗？可我还想在秋千上再多玩一会儿呢。但是你已经在秋千上玩很久了。请问猪爷爷，你可以过来推我一下吗？我觉得现在应该轮到别人来玩了，佩德罗。但是我马上就要回家了。哦，这样啊，那就不一样了。那么我来推你吧。但是爷爷，我等得太无聊了。我也是，我也是。我们还是去玩旋转圆盘吧。大家都喜欢玩旋转圆盘。旋转圆盘上太多人了。大家都下来。但是猪爷爷，我之前就已经在这上面玩了。那你可以回到旋转圆盘上去。我也要回到上面去。哦，为什么呢，瑞贝卡？因为我的生日就快要到了。好吧。还有我。好吧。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等等。现在旋转圆盘上一个男孩子都没有。那么现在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我戴着眼镜呢，那我能上去吗？孩子们开始自己制定规则了。我需要上去，因为我喜欢胡萝卜。现在你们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不行，我也需要上去，因为我可以做这个。猪妈妈过来了。照顾孩子还顺利吗？我很困惑呀。这个游乐场的规则实在有点太麻烦了。游乐场里只有一个规则，猪爷爷，这个规则就是大家都要排队玩。哇哦！什么？小孩子们也要吗？对，小孩子们也要排队。那么年纪大的人也要排队吗？比如说爷爷，即使像猪爷爷这么大年纪的也要排队。在游乐场，大家都要排队玩。哇！
今天是佩奇和朋友们上学的日子。哦，孩子们，今天我们要来上一节和数字有关的课程。有没有谁知道数字是用来干什么的？数字是用来计数的吗？是的，佩奇。现在谁想来试一下数数？我！好的，佩德罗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。佩德罗数到了四。做得好，佩德罗。还有谁可以数得比四还要多呢？我。好，瑞贝卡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。瑞贝卡已经数到七了。非常好，瑞贝卡。羚羊夫人，怎么了，坎迪？我妈妈可以数到十呢。哇哦！是的，在七之后是八、九、十。八、九、十，非常好。游戏时间到了。小兔瑞贝卡、斑马苏怡、小羊苏西还有佩奇都喜欢跳绳。我喜欢大地，我喜欢海洋，我喜欢苏西和我一起跳。我喜欢拼，我喜欢胖，我喜欢苏怡和我一起跳。我知道了，我们来比一下，看谁能连续跳绳跳的最多。我来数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素怡赢了，真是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哎，佩德罗，你想来跟我们一起跳绳吗？不是的，佩奇，我在玩呼啦圈呢。摇啊摇啊摇摇摇，转啊转啊转转转，呼啦圈呼啦圈，一二三，哦！你一次可以连续转几圈呢？103个。哇哦，转的可真多！我们来帮你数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你只转了8个，我感觉有点累了。剩下的我一会儿再转吧。嘿嘿，你会不会转呼啦圈，艾米丽？我可以用我自己的方式来转。大象艾米丽在用自己的鼻子转呼啦圈。太棒了！我觉得你刚才可能转了100个。乔治想要玩跳山羊。乔治喜欢玩跳山羊。大家都来玩跳山羊吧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游戏时间结束了。羚羊夫人，现在我们所有人都能数到十了。非常好，但是我们只有在玩的时候才能做到。哦，没问题。理查德、艾德蒙，去把跳绳用的绳子拿出来吧。你们好啊，我是来接佩奇和乔治回家的。爸爸，你来的也太早了。哦，没事的，来和我们一起玩游戏吧。哦，好的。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从一数到十。你看上去很累了，猪爸爸。我没事的，我可以跳100个的。好主意，猪爸爸，那就数到100。还是先数到20吧。好吧，数到20。11、12。游乐场。今天佩奇和家人要一起去游乐场。我好喜欢游乐场啊，滑梯滑梯。我带乔治去玩旋转滑梯。好的，待会儿见。待会儿见。来吧来吧，钓到鸭子就能赢得大熊猫哦。妈妈，我们能去看看吗？好啊。1块钱，谢谢。1块钱都是用来做善事的。妈
我想要那只大熊猫。哦，我试试看，但我想这并不容易。你说的对，我猜你不会赢。什么？你不会赢？我认为这只是浪费钱。我们走着瞧吧。猪妈妈获胜了。大爷，实在太神奇了，给你的大熊猫。你想不想要一只小点的大熊猫？不，我有这只就够了。妈妈，你看，好大的熊猫啊。我觉得有点太大了。才不会呢。乔治和爸爸正在旋转滑梯那儿排队。这有点高啊，乔治，你确定要玩这个吗？一块钱，谢谢。一块钱？都是用来做善事的。哦，天哪，对乔治来说太高了。别担心，乔治，我会陪着你的。请付一块钱，谢谢。哦。乔治再也不怕高了。哦，这有点高啊，对不对？我还是走楼梯吧。楼梯上挤满了小朋友。这里就能下去啊，乔治的爸爸。哦，好吧。哇哦哇哦哇哦！快来吧，快来吧！只要射中目标，就能赢得一个大熊猫哦。妈妈，这个你也做得到。佩奇，我们已经有一只大熊猫了。不用担心，你不会赢的。女生不擅长这个。抱歉，你说什么？这游戏需要技巧。需要多少钱才能玩？一块钱。猪妈妈获胜了。哦，不可思议，你的大熊猫给。好耶。我也想要那个大熊猫。那个也太大了。才不会呢。猪爸爸和乔治正坐在摩天轮上。好，抓紧了。哇哦，这真是太高了。哇哦，终于结束了。还没有，一块钱能坐五圈。要转五圈？哦，不。哇哦，来吧，来吧，测试你有多大力气，快来挑战大力锤吧。这要怎么玩？只要你用这把锤子砸下这个按钮，如果铃声响起，就能拿到奖品。不需要什么技巧，但是你要很强壮。我想试试。一块钱。真可惜。哦吼，我很强壮，我想试试。你们都往后退一点。小心点啊，猪爸爸，你没那么强壮的。吼吼，说的没错，猪先生有些胖啊。什么？我是说猪先生的肚子看起来胖胖的。把锤子给我。我的老天哪，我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情景。他赢走了我们所有的大熊猫。好耶。妈妈，我能把大熊猫分给我的朋友们吗？当然可以，佩奇。谢谢你，佩奇。你们人真好，非常感谢你们。